他真的对我太好了哈，20年也不放过我这个人。不过牧师，哈利路亚。谢谢牧师，就因为你带领我这50年没有白费。阿妹，荣耀归给主来，来手荣耀归给主。牧师什么都没有，他就是爱太大了。是。真的，我们可以肯定的这样说。有时候因为他的爱有没有，我有时候我也受不了。我每次不要的时候，你没事啊，走啊，我还在那考虑。哎呀，情义乳是什么嘛？人呐、没有被开启，真的是无知啊啊！只有被上帝的肯定，才是你活的生命的自信。哈利路亚，真的是这样。我要说的是，真的，你如何祷告，神就会成就你的祷告，而且是真的是听你的祷告。你认真祷告，他真的认真的回应你哦，真的是这样，真的是这样。然后，其实他的回应可能你没办法去想象，而且因为有时候他的方式、他的计划、他的那个方法，我们真的没办法去不可思议，不能接受。但是为了你我好的那种好要见证我们这个人生命就会不一样。然后我要简短一下，在那里的一个领受就是，我记得我第一天回来的时候，我跟一雄谈一下，我就说，一雄，我终于真的是，我得到我一直在寻找一件事情这样，我说这个祷告我一直在寻求，哪一个祷告你知道吗？恢复我对主的爱，恢复我对主的信心，恢复我对主的那种服侍，然后也一方面我一直在寻求神的爱。因为多少时候我们真的是没办法肯定，真的是爱我，神啊，你真的爱我吗？为什么很多环境这样，我都没办法去理解很多事情。然后我在我的内心深处，当我没有信心的时候，我真的会怀疑，我真的是被神的爱所，真的是爱我吗？真的，多少时候我们必须要承认自己的，真的神爱我们。然后在那里，那牧者的分享都真的是爱是服侍一切的根基哈，我们的服侍的根基都是在爱里面。就是他的教导很多，然后，反正我觉得这个牧师真的是一个祷告的牧者，他的信息深入浅出，而且是很生活化，然后很简单，可是很深入，这样子听起来，对我帮助很大，然后也是调望我很大，激励我很大，然后说真的，可能比较了解我的一些好友，我真的到现在哦，我在这边快20年的服侍，我到现在还在逃避服侍呢。很怀疑吗？真的，我每次不要来了，不要来了，真的是这样。可是真的是神的怜悯啊！我真的是神的怜悯，一直，哎，他在验证我每一个人的心。然后我要说的就是，他有提到，其实他有讲一段的话，一点点，他说，其实现在是末世时代，其实现在是一个有两个运动，有没有？就是他讲到那个运动的时候，即使我们要基督徒啊，我们要警醒。你不努力，撒旦是很努力的在拉人下地狱的呢。我们现在是要跟恶者来征战，说要把人带到主面前，是这样子。那我看的时候，我就写下来。哎呀，基督徒真的要振作起来。末世，真的是末世的。你知道他讲到那个伊斯兰那种国外现在啊，都很多的那种，就是那些，就是不是基督徒的，不是基督教的，就是一直把人哦，那个基督徒是在开始做逼迫。其实我们在台湾，如果我们单单在这个区块里，我们在这边呢，我们的眼睛不够宽。我们这里所以有时候我们要出去听听一下，现在外面的教会在做什么，而且在进行什么的，这是很重要的。我们不要真的是不要迷迷糊糊在过我们的信仰，真的要认真。有时候搞不好我们明天都不见了，我们还在那个迷迷糊糊的一个状态之下。然后他说。地上只有2种那种运动，就是你不努力在怎么讲？基督教的现在就是讲究灵魂哈，恶者的那种他的手段就是打人大笑，跟着他这样子的，就是那种不是属于就是外的基督教以外的宗教信仰都是属于属于世界的一个。所以说我要说的就是说，看重我们是。被上帝所拣选，而且我们是神的宝贝的话，我们应该很努力在主面前来服侍他，而且好好走这个信仰这条路。然后我刚刚还有写什么？很多，我找到了耶稣爱我们，哈利路亚。好。